新系列影片开始连载，每天晚上8点更新一集。Tower Hunter Earth's Trial， 魔塔猎人。哦，吓到了。OK， 继续我们接下来的进度，然后我们来强化一下东西好了。对，没有人在下面给我留言说要强化什么。我还是希望说各位如果建议我点什么技能，点什么基础啊，点什么技能的话，还是在底下留言一下，底下留言一下，把你们想法跟我说，然后建议我该点什么。那非常谢谢各位哦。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基础部分，基础部分我们要用这些钻石来回复，点什么二段跳有吧？那我先点二段跳就好啊，对不对？然后吸附墙壁，下一集可以吸附在墙壁上面，所以我要吸附在墙壁哦。OK， 那我这个试试看好。OK， 这个有啊，还有什么要？这个最高只有等级一嘛？那哎，魔法功率我要用，哎，我要不要用这个？细胞活性剂，我那个之后再点好了。然后技能的部分我要点什么会比较好？装备的部分，装备的部分嘛，双刀我要给它点高一点吗？还是芯片的部分？好吧，我点一下这个好了。战士之力下个等级攻击加10，还是生命偷取？我需要生命偷取，这个我需要生命偷取。好哎，可是重点我好像没有，我好像没有生命偷取的芯片吧？我会拿到生命偷取的芯片吗？如果有拿到的话再说好了。然后这个看一下战士之力，这个一定要点的吧？好，就是你啊。那各位如果希望我点什么的话，尽量来底下留言一下哦。然后这什么攻击加百分比，这个也点一下哦。如果到时候有拿到的话，我这样干废好吗？不太好吧。 OK， 有了。然后再回去，然后装备部分嘛，我要拿什么会比较好？双刀，我目前是拿双刀的。好吧，我先点这个，反正这些水晶一定要用的啊，不然的话我如果等一下死掉，这些水晶也是浪费掉啊。我还不知道可以，我在前五集还不知道可以强化，我有没有这么笨啊？我超笨的。然后基础部分嘛，能量回收，这些再来点什么技能的部分？我把一个吃，靠腰我乱按，然后把一个吃掉。双刀，我现在拿双刀嘛，那我还有什么可以拿？OK， 那芯片的部分我再强化别的啊。我看一下啊，我现在芯片战士之力，我要不要全部用在这里？把稍微用在会我看一下我的芯片嘛，我的芯片目前有芯片在这里，这个是彗星一级，然后这防加防御，然后其他都是那个哦。所以我你看我这些有那个他们等级有增加，就是我这些芯片等级有增加，所以我提升之后我身上装的芯片也会跟着增加。 OK， 好，那我再来还要看要升进来给要加强生命百分比哦，还是我再强化我的芯片，继续强化芯片好了。完，战士之力啊，按着就好。有，原来一直按着就可以了。好 ，OK， 好，那我们可以准备出发。如果各位真的希望我点什么，就尽量说，没关系。好，然后有什么，比如说我有什么可以改进的地方，也请各位要说一下哦。好，我看一下这里。哦，这边就有已经有那个，这是什么？攻击时有 50% 几率让敌人移动速度变慢。然后这边的。哇，有什么电磁炮？然后这是什么、长枪？哇，这长枪的伤害好像还蛮高的。可是他们啊，早知道我就拿这些哦，对不对？好，算了，就直接围观洞穴，就这里。我现在拿双刀，我就给他拿双刀就好了。好，里面的空气感觉很潮湿，我也感觉到了。这就是第二层的微光洞穴，别被那些发光蘑菇给吸引视线。注意天，观察天上的东西。哦，注意观察天上的东西，在哪里啊？哦，这什么？啊，也有虫虫。哦，打死了。好险，还可以打死。哦。哇，他们还想打我。
他们还想打我吗？哎，哇，哎，有那个，哦，哇，你们别想砍，我不会让你们砍的。哦，好危险啊！这是什么？有一个门。哦哦，好，就这里，开吧。我拿到什么东西？哦，双刀。我拿到双刀哎 ，yes， 移动速度加，哇，好哎。OK， 这个是我原本双刀，然后这个是我，现在这个双刀我装给它装备上去，然后这个是我原本的双刀，只有攻击只有加六而已，干透了。嘿，然后我看一下，哦，哦，这是二段跳，哦，我会二段跳，哦，有，伤害有出来，开心，然后这边有个传点，太好了，哦，哦。想射，想射，不给你们射的。OK， 这里吗？他说，是这里吧？哦，按错，金钥匙拿到了。这发光蘑菇，哎，等下这可以干嘛？然后还有这个发光蘑菇可以干嘛？好像不能干嘛哦。哎，上面好像有个东西，我看一下啊。刚刚上面有个宝物，哎，按错。这是什么？哦，打到！哦，这可以打。有二段跳有。这个是电磁炮，我要拿一下电磁炮吗？穿透敌人。哦，电磁炮是这个啊，那我把这个燃烧弹拿掉。电磁炮我把燃烧弹换掉，我拿电磁炮试试看。然后走这里，还有吗？哦有，哦他们会下来吗？哎，刚刚是怪会下来，哇哦！拜拜，会。打死，然后这可以打掉 ，yes， 好有。哦，上面有怪，那我哎，等下这边有什么东西没有？哦，我玩错，哇，上面好多怪啊。然后走这里是，哦，还有吗？哇，刚刚声音，臭虫声音还真不令人不舒服哎。OK， 伤害有点不够。哇，可恶，被砍到了。哦，好险！哎，拿到，我刚刚被砍到一下，机车。哇哦，可恶！我不会让你砍的。哇，机车！哎，这有些地方我还不熟哎。哦。嘿，砍到了吧？嘿。哦，这边有哇，好多上面好多怪哦。打开这是什么？原地再生，使用后芯片消失。哇，我要换这个吗？还是不要换？要换吗？还是不要换？这个已经不能再摆了。然后我所有芯片功率都，好吧，这个、不要好了。它是那个好像是原地再生的，就是可以再复活一次嘛。
哦，哇，好危险！哦，还有吗？没有吧？他说可以吸附在墙壁上面。哦，有吸附在墙壁上面。哇，有点像过客人啊！我突然觉得有点像过客人、啊，这个游戏真的可以吸附在上面。好，再一次走这边吧。这边有什么？快走这里！快走这里吧！哦，他下去了。嘿，嘿，嘿，死吧！哎，走这里好了。哎，等一下有银钥匙，拿到了。啊，我还没有拿到吸血符文哎，我还没有拿到吸血芯片，所以我攻击还是不会吸。哇靠北，这边有没有？这边有刺，我没有看到。哇，被阴了，是这里吗？哦，有。这边哎、欸，还有吗？我、哦、这边有个传点，好哎、欸，看到了。哦哦哦哦哦哦好危险哇哇臭家伙死吧哦气死我哎这是什么会心一击的芯片没有用我不要会心一击，我要那个吸血的，给我吸血的好不好？哇，这炸弹哦，手雷没有用。我看一下会心一击的，不要，我换别的啊。我需要吸血的，大大给我吸血的好不好？哦，哎、欸，等一下，我刚才怎么按的？按错了。这样还砍得到我？有没有搞错啊？嘿，是这里吗？上面还有怪，我需要鸡腿大大。哦，我等一下，可恶，掉下来了。嘿，上来，哇，可恶！我怎么好像哎、欸，我怎么好像点心竟然还是很手残，超手残的。砍死你！然后这边有怪下去，嘿！嘿！哇！嘿！打死你！砍死你！还有吗？哎、欸，这可以打。我需要肉啊，给我一块肉好不好，大大？这什么？穿透？哇，这可以买耶。然后这什么？这可以买耶，可是我不够水晶啊。这什么？上面应该刻是什么？哦，会爆炸，果然会爆炸。这什么东西？哦，有僵化病，什么病毒的？哇哦，开啊！我被砍到了。哦，要爆！
哇吼！哇哦！不要跑！哎，上面还有个芯片。开这，好，这是什么？哇，穿透一切障碍。然后这是什么？次元手语剑，我用看好了。穿透一切障碍，这有用吗？可是他伤害都没有比这个高哎。好吧，我这个不要用好了。哦，好危险！啊，可恶，炸不到！哇、哦！啊，可恶！哇！哎，这边还有怪吗？哇，我刚刚居然！哦！原来被那炸被那炸炸到会致盲。哦。哇，好险！我刚按错，可恶，机车！哇，哇吼，哇吼！有，放出来！哎、欸，这什么？彗星一击，又是彗星一击！看一下、啊，这什么？哦，爆炸！好。打开，这什么？哦，移动速度加往那边好多虫，好恐怖！这个暴击加五，然后移动速度加七，跟我身上的这把一样哎，大家都一样的，好吧，先这样好。糟糕，我血精快没了，我现在在二之四。我需要一块肉啊，大大，给我一块肉好不好？这是什么？巨魔蛋。哇，按错。哇吼哦哦，好危险！啊哈，炸死你们！哦，好，我需要一块肉啊，大大，给我一块肉好不好？哇，那个我怎么打？我要放！哦，哇，为什么？我竟然会被炸到！哇塞，哇塞，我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哎、欸，真的，我有点不太行哎、欸。那个要怎么轰啊？炸死！打死！哎、欸，哦，可恶！嘿、欸，生命。我要爆要爆！哦，哦，可恶，要被炸到机车！哇，糟糕，我快没血！我需要血，我需要血量！哦，可恶，打不到！哦，被致盲了，糟糕！来点鸡腿吧，大大，我需要一点鸡腿，给我个鸡腿吃好不好？好、哦，没有，这边没有怪，这边没有啊。
给我个鸡腿吃吧，大大。哦。哦。哈哈，我也会技能哦。哇，可恶！刚刚谋略不足，机车，哼！我需要鸡腿，我需要一个补血的，给我一个补血吃好不好？这是什么符文啊？还是只有这个哎？怎么办呢？我看一下，要不要换一个？目前我觉得暴击力也还好啊，还是我要加攻击力，好像都一样哎，那就不换啊。各位怎么办？我快没有血了。哦，在这里。哦哦哦！怪怪，还要怪吗？上面，好 ，OK。前面有一只，还有吗？来个鸡腿吧，大大，我需要血，我需要血量。有打死了，哦，好险，哦，哇，下面还有臭虫，我需要地方强化，我需要地方强化一下，休息一下，休息一下，不是强化，我讲错，有点紧张，打宝。哇，好险！我会爆，好，让他爆就好。然后躲远，躲远一点。哦，哦，可恶！啊！快死了，快死了，快死了！怎么办？快死了，我快死了。这什么？提升辅助武器的最大弹药，可是我这个就没有用啊！我现在需要血量，我不需要武器，我需要血量。我剩39滴了。啊！上面有快攻，太好了。有快攻，有快攻。哦，好险，又好险，有血，有快肉给我吃。这什么？二刀流大师，双刀，我要换这个吗？啊，还不用。哦，哇，可以，他那个可以飞那么远哦。那他那武器，那他那个针刺可以飞很远哎。哦。打死，上面有一把翡翠钥匙，好，去捡。哦。哦，好险，好险，好险！哇！啊，可恶！我刚按错，我刚才想说那镜怎么按，结果我还是按错了。我可以吗？哦，那边有把翡翠。
是这里吗？好，开门。然后再来最后一关了吧？这，哎，我到二之六，哎，哎，是那边吗？啊，进入暗影之地。我到，我，哎，我进了新的一关啊。那我还回去吗？哎，我进个新，进入新的一关，哎。哇塞，我进个新的一关了，开心。休息强化。我要点什么东西？我看一下、哦。我要不要点我的活那个细胞活性剂？还是要点技能的部分也还好吧。然后我先拿双刀，我要不要改天换长枪 ？OK， 如果有观众建议我拿什么武器，记得跟我说一下哦。好，那我这样破完的话，那在这边也可以存档休息啊，对吧？那我们这一次就先到这边了。喜欢影片，请帮我点个喜欢；订阅频道可以继续追踪这系列影片。那请分享给你的朋友们。我们下次再见，拜拜。那希望我怎么点什么东西，点什么技能，还点什么装备，我可以建议我一下哦。好，各位，拜拜。